Hello， 大家好，我是子峰。又到了我们 MLB 周报时间，因此又要带大家来回顾一下上周的赛况和联盟与球员的状况更新。一样也会带大家回顾一下旅美球员、亚洲球员和百大球员的表现。另外，这周和大家透过数据聊聊的球队是本季两支一开始大部分人都认为会重建的球队哦，结果只有其中一支球队真的很像重建球队。那另外一支球队在农场收成越来越多之后，战绩也是维持得很不错。没有错，本周要聊的球队就是运动家和马林鱼。那在影片开始之前，如果你还没看过先前的系列影片，赶快点击右上角观看。正在观看的你也要记得帮我订阅、分享、加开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接下来棒球资讯和球员故事哦。一样的，先让我们从上周的赛况回顾开始。首先，6月3号到6月5号，其中老虎再见爆头打到主审。那在这球之前，其实我甚至一度认为说，打到主审会不会是宣判死球，直接送一个雷包？不过在经过规则查证之后，我才发现说，打到主审并不算是死球的状态，所以老虎捕手才会急着要找球在哪里。在6月6号到6月9号这四天的比赛中，这几天最受瞩目的应该就是马林鱼的 Luis Arias， 让大家觉得说本世纪又有机会可以看到一个四哥男的传说。不过球技很长啦，现在可能可以期待成为第一个美联国联都拿下打击王奖项的球员会更加实际。而上周最佳球员奖则是由游击兵的 Corey Seager 和小熊的 Marcus Stroman 夺下，那前者过去就有不少时机在，所以本身打击确实度爆发力都一直很不错，加上选球也有联盟平均左右水准，自然不会有太差的打击表现。后者本季其实被击球品质并不算太理想，对手打不少的 hard hit， 加上他本身的制造挥空能力其实并不出色，所以没有太好的三振和保送控制能力，但是本季让对手打了不少往地上打的球，所以 XOBA 和 SWOBA 倒是不高，也才是他能有不差的投球成绩关键。上个月最佳球员就是洋基的 Aaron Judge 和道奇的 Freddie Freeman 拿下，那这两个人其实也不用多说，当年可以拿下 MVP 就说明他们打击实力有多好，那前者如果从伤病名单归队应该还是可以继续狂轰滥炸一波。而上个月最佳投手则是由游击兵的 Nathan Obadi 和教士的 Michael Walker 拿下，巧合的是他们都是去年效力于红袜的投手，那前者本季的球路混搭上更加得心应手，让对手更难掌握他的球路，加上本季的控球更加提升，才有好的投球表现。后者其实本季是靠对手没办法扎死击球来砸到压低上垒率的状况。上个月最佳新秀只是游击兵队，又是游击兵，而且又是 Josh Young 和红人的 Spencer Steer， 那前者没有什么好重复讲的，本季打得真的很好，应该可以是预约年底的新人王了。后者只是靠不错的避免挥空能力和选球能力，加上优异的脚程，创造了不少上垒机会，而且本季的击球品质比去年更加提升，确实是在持续的成长。最后，上个月最佳牛棚就是老虎的 Xland 和巨人的 Camille Dovo， 前者有的优异的三振能力，加上球路让对手难以掌握，可以制造大量不理想的击球品质，下来自然可以有不错的救援表现。后者和前者非常类似的形态，要靠的高三振面至少对手不理想的击球仰角来创造大量出局数。再来，让我们简单回顾一下目前各分区战绩。美联部分，红袜近况持续下探，也让美东本季全区战绩50%的数据达标，可能难度会更加提升哦。那西区则在天使被太空人一波连斩之下，战绩也持续的电梯快速下下。那国联部分，今天主角之一的马林鱼倒是跟第三名的差距越拉越开哦，现在越来越有坐稳分区第二的样子。海盗也是一直稳稳卡在分区第二的位置哦，着实出乎意料之外。至于西区近况不理想的道奇，就是把分区王座拱手让给了响尾蛇。接下来就进入到我们本周要从数据层面和大家聊聊球队状况和未来走向的球队，就是运动家和马林鱼。首先，先看美联的运动家，在打击三位等基础数据就可以很明显看出来，运动家本季团队打击的疲弱。也正是因为如此，可能是为了增加得分的可能性，所以本季运动家倒是有不少的速度战。在打击进阶数据的部分，运动家的击球出速是后段班的程度，这也没有太多 Barrow 这种吹高比率制造安打击球，和 Hahi 的强劲击球也是非常的少，所以是 XOBA 也自然没有太好看。不过 Noda 和 Rocker 的击球品质都是不错，也说明为什么他们是运动家正周现在打击比较好看的打者。投手部分，整个投手群有一大堆控球不理想的投手，造成运动家的防御率、被上垒率甚至保送和出生球等数据都是敬佩莫做的。而且 iHome 还是全联盟最多的一队，甚至牛棚中继啊、救援成功都是最少的，救援失败还是联盟前10名的多，也说明为什么本季运动家战绩这么惨烈的原因。在进阶数据的部分呢，运动家投手群被打 Barrow 和 Hahi 的比率都是严重的偏高，自然 BABIP 和残垒率都不会太好看，就更难出现投手表现上修回来的状况。牛棚需要当少，那 Mill 当然还是联盟最多的，就说明运动家牛棚有多烂。那这边简单为不了解这两项数据的朋友说明一下，就是说如果这位投手上场后帮助球队的 WPA，
那提高了 0.06 以上就是 shutdown， 反之下降 0.6 以上就是没有 down。 也就是说，因此这两项数据现在更容易被评估牛棚投手够不够有压制力的关键数据。紫外运动加投手群哦的坏球都太容易被打者选掉，所以也是本季保送偏高的关键因素。而国联的部分，本季跌破很多人预测的马林鱼，但我开季前的预测其实就有强调过，马林鱼本季就要收成了，不会太差。那现在来看，当真是如此哦。马林鱼团队打击其实打击率蛮高的哦，当然也是因为对上有一个正在拼四根的打者，但整体的安打数也确实是不少。不过全垒打就是比较不理想。进阶数据的部分，马林鱼打线的隐忧就出现喽，击球出数和打击量就都不是太好。所以 Barrow 和 Hahi 的比率也不是太高，自然 XOBA 就不是太亮眼。也就是说，马林鱼打线现在这样的表现，其实有不少是运气安打造就。那未来如果打击表现下修，都是可能发生的事情哦。尤其是要挑战四哥男的 Arias， 无论是 Barrow 还是 Hahi 的比率都很低，加上 SWOBA 远低于 SOBA， 长期下来恐怕稳稳维持四成打击的几率并不高。投手部分，马林鱼本季的投手群表现其实并不算很亮眼，很多团队成绩都是联盟中后段班的，但是牛棚倒是不差，中期救援成功数量也是联盟前十名的表现，也说明为什么本季马林鱼可以赢下不少小比分差的比赛。进阶数据的方面，马林鱼其实投手群被打 Barrow 和 High 比率都不高，虽然 BABIP 稍微偏高一点点，但未来应该还是有机会再修正回来。牛棚虽然需要当多，但是没有当也不少，也说明了马林鱼牛棚投手其实稳定性还是不够，是本季的另外一个隐忧。倒是马林鱼投手的球路，具有欺敌性哦，所以创造不少好球带以外的挥棒比率，也是本季制造不少出局数的关键。最后想稍微聊一下去年赛扬奖投手 Sandy Alcantara， 本季被打 Barrow 比率依旧是压得很低，但是本季被打了不少的 Hahi， 虽然可以靠大量好球带以外的球制造挥棒，但是本季运气也比较差一点点的情况，就导致他有不少被打强劲的球形成安打。那另外一位先发 Icabrea 也是类似的情况。接着让我们看到旅美球员的部分，首先张玉成目前已经开始进行复健赛，也顺利敲出安打，应该只要后续手部状况没有太多不适之后，就可以准备归队咯。林家正在回到球队之后，几乎没有什么太多上场机会，不过在昨天首次上场之后就敲出安打，是一个好的新开始。陈胜平本周上场机会也比较少，但是目前有上场的时候都有把握住机会敲出安打，是不错的现象。正宗者就是稳稳定的发挥输出表现，除了上垒几乎能敲安打，也有不少长打演出。投手的部分，邓凯威的控球状况真的是越来越让人担忧，如果持续这样控球走动下去，可能会路越走越窄。刘志荣本周四局被打五支安打，丢两分，两分都是到澳全垒打，那状况和前阵子相比是比较需要调整一下。陈柏宇上周五局被打三支安打，丢掉一分，表现不差，但三次的保障和持续挨轰问题仍然有待改善。那玉米林玉明上周的好表现大家都有目共睹，这边我就不重复说了。剩下投手群中，潘文辉中继三局被打两支安打，丢掉一分，最近控球状况有点跑掉，保送稍微偏高。张宏伦终于开季了，那第一场先发四局32球被打三支安打，丢掉一分，送出六次的三振，一次的保送，表现不错。李承勋因为本周刚开季，所以尚未被球队安排登场。那沙子成在旅美生涯初登板三局用了20球而已，那被打四支安打，没有失掉任何分数，四次的三振，没有任何的保送，表现上很不错。在两位台一打者的表现 ，Corbin Carroll 状况持续火烫，除了安打不断，本周有两发全垒打表现。Fairchild 本周虽然安打不多，但是有一发全垒打的成绩。亚洲球员的部分，打者部分，大谷翔平本周安打不断哦，数次关键敲安，还有开轰的演出，是现在天使最倚重的打线要角。吉田正尚也是持续稳定的输出，现在红袜打线中最稳定的莫过于他了。金合成本周很有趣哦，一场有安打，一场没安打规律，但表现上还算是不错了。在裴志桓本周持续稳稳定定上场就敲安，然后上垒就可以用速度完成盗垒。而林木成也本周就是有点手感冷下来了，安打几乎挤不太出来哦。投手部分，代谷翔平六局挨了两发全垒打，痛15分，是比较没有那么理想的一场比赛。达比修有本周调整状况有调整回来，七局只被打两安打，没有失掉任何分数，而且有九次的三振。千贺晃大只投了2.2局，就因为控球不稳送出50保送，就算挨了一发全垒打，丢掉10分黯然退场。台浪金太郎本周上场两次，第一场一局就丢了两分，挨了一发全垒打。第二场 1.2 局没有失分，但有两次的保送，仍然有待调整自己的控球状况。其实雄心本周先发五局被打四支安打，丢掉两分，两分都是养成全垒打所致。那本季挨轰问题真的蛮严重的哦。在球员消息的部分，美联本周洋基伤了自家主力重炮，红袜上好不容易找回状况的王牌投手等等，这周美联伤兵不少，都是球队的主力，对于各队来说都不是太乐见的消息。国联部分本周伤兵也基本上都是主力为主哦。道奇的汤姆森虽然不是主要先发，但是也是球队重要的轮替外野手，所以其实对这几队来说，绝对是会影响到球队深度和近况的。
而本周全球消息的部分，除了几笔交易好，一笔续约和规则物归还，以及一个 DFA 被捡走的消息。最后看到本周百大新秀球员目前的表现， Walker 本周回到大联盟，六场比赛敲出四支安打，包括怪发全垒打。而接下来这四位 ，Diakus 一登场就打出很不错的打击成绩，而杨基的 VOP 倒是蛮稳定的，可以每周都开轰，长打实力不错。Cassis 就真的是差强人意，除了击球掌握度不高，本季长打实力也消失了，有点夸张，已经好几周没办法开轰，让大家当初看好他的长打实力似乎有点高估喽。再来 Joshon 就是前面有提到刚拿到上个月最佳新秀 ，Vargas 就是本周上场敲安，近况理想。接着双城 Louis 在伤愈归队之后，本周五场比赛有三场敲出安打，包括一发全垒打。内球就是近况持续低迷哦。在 Weimer 终于找回自己的身手，本周连续场次安打下，整体的打击表现也是大幅度的拉升起来。最后这几位百大后段的打者 ，Diaz 本周的状况很不错，除了有开轰，还有单场四支安打的好表现。百大投手的部分 ，Perez 本周五局只被交出13打，没有失分，并且5支三振，一支保送，状况不错。在道奇的 Miller 和守护者 Bieber 状况维持很好，加以时日应该都能顺利成为球队重要轮值投手。水手 Miller 比上周更惨，这周 2.1 局就被打了8支安打，丢掉7分，包括发全垒打。至于红人阿北，初登板就投出了6局只被打出1支安打，没有失分，超优异表现，并且还送出6次三振。不过4次的保送是比较美中不足一点点。那以上就是这次 MLB 棒球周报。本周聊到的运动家和马林鱼，其实前者基本上我就是觉得早就准备好抢状元，甚至如果运动家本季改写最佳战绩或是其他最差成绩记录，大概都不会感到太意外。但是呢，马林鱼本季虽然还不是要拼冠军的状态，但是因为有好几位年轻球员收成，状况都表现得不错，倒是颇有可能成为今年闯进季后赛的黑马。那不知道你们看法有没有一样呢？欢迎在底下一起留言讨论哦。如果喜欢的影片也要记得订阅、分享、加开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我最新影片哦。我是子峰，我们下次见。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也请记得订阅、按赞、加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第一时间的最新资讯哦。